月亮摇头晃脑，我拖着它吹湖边的风，穿过隧道和人群，情形说不清楚，但此刻对人生满意。让我们轻松一点，中秋的晚上散步遛弯，不要太想家。当年普罗米修斯驾驶三轮车偷太阳，我这辆又来偷月亮给你。中秋节快乐，送你一盒月饼，月亮也可以带回家哦。你看那是什么？让我们穿拖鞋背心溜进中秋的夜里，然后说那句你七岁就说过的话，看月亮真的跟着我回家。